周五下午5点45分，距离下班还有15分钟。在这个 CBD 核心区的写字楼里，这通常是一天中最躁动的时刻。人心早已飞到了楼下的地铁站，或者3个街区外的居酒屋。但我的工位前，气压低得让人窒息。啪的一声，一份厚达60页的策划案被狠狠甩在我的胸口。硬质的文件夹棱角状的锁骨生疼，随后滑落掉地，散开几页，像是在嘲笑我的狼狈。林晨，这就是你熬了3个通宵做出来的东西。赵雅婷的声音很有穿透力，间隙中带着一种刻意拿捏的优越感。她今天穿了一套剪裁犀利的白色职业装，那是某奢侈品牌当季的新款。据说这一套衣服抵得上我半年的工资。我弯腰去捡文件，尽量让声音保持平静。赵总监，数据模型我已经核对过3遍了，关于下季度，我说的不是内容。他粗暴地打断我，涂着鲜红指甲油的手指嫌弃地指了指我的领口。我说的是你这个人，你的形象，还有你这身不知所谓的行头。整个办公区瞬间安静下来，几十双眼睛看似盯着屏幕，实则耳朵都竖了起来，等着看这场名为职场教做人的戏码。赵雅婷踩着7厘米的高跟鞋，绕着我走了一圈，那眼神像是在审视一件不合格的次品。下周天和集团的穆总要来视察，那是我们最大的资方。他停在我面前，刺鼻的香水味扑面而来。你看看你，衬衫袖口都磨白了，还有这个，他伸出2根手指，捏起我放在桌角的那个深蓝色保温杯。杯身已经掉漆了，露出了斑驳的金属底色，看起来确实有些年头。这是什么？出土文物吗？他嗤笑一声，像是捏着一只死老鼠。林晨，我知道你家里条件不好，平时带饭盒，穿旧衣服我也就忍了。但这里是 CBD， 是顶级4广告公司，你这一身穷酸气，是想告诉穆总我们虐待员工吗？我看着那个保温杯，那是父亲去世前留下的遗物，也是他和母亲当年创业赚到第1桶金时，在路边摊买的纪念品。这几年，无论家里换了多少套房子，母亲始终舍不得扔，我也习惯了带在身边。赵总监，这杯子挺保温的。我淡淡地说，从他手里拿回杯子，当着他的面用纸巾仔细擦了擦他捏过的地方。这个动作显然激怒了他。赵雅婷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原本精致的妆容因为愤怒而显得有些扭曲。在她的价值观里，我是那个月薪6000、开2手破车、租住在城中村的底层社畜，而他是年薪100万、出入有豪车接送的职场精英。我的不识抬举是对他权威的公然挑衅。行，挺有个性。他冷笑一声，从包里掏出一串宝马车钥匙，在手里晃了晃，发出哗啦啦的声响。既然你这么喜欢你的生活方式，那今晚我就去见识见识。正好，那个项目的原始数据还在你家那台破电脑里吧？我去取，顺便看看你到底住在什么猪窝，能把你养得这么清高。我皱眉，不用了吧，我明天带过来。少废话，现在就走。他不容置疑地转身，高跟鞋在地板上敲出急促的节奏。我在楼下车里等你，给你3分钟，收拾好你的破烂。看着他趾高气扬的背影，我叹了口气，拿出手机发了一条微信：妈，今晚有客人，多加1副碗筷。那边回得很快，是一个 OK 的表情包，附带一句语音：儿子，松茸汤刚炖上，回来正好。我收起手机，看着窗外繁华的城市灯火。赵雅婷，希望你一会儿还能保持这份优雅。2. 赵雅婷的座驾是一辆白色的宝马5系，车里挂满了各种水晶挂饰，
空气中弥漫着一种甜腻的车载香薰味，混合着他身上的香水，浓烈的让我有些晕车。一路上，他都在进行着关于阶级和品味的单方面输出。林晨，其实我也不是针对你。他单手扶着方向盘，无名指上的钻戒在路灯下闪闪发光。我是过来人，知道农村出来的孩子在大城市打拼不容易，但人要有自知之明，也要懂得包装自己。他通过后视镜瞥了一眼我身上那件亚麻衬衫，这是母亲请苏杭那位隐居的老裁缝手工缝制的，用的是顶级的长绒棉麻，透气舒适。只是因为没有显眼的 logo， 加上我又穿了2年，有些自然的做旧感，在不懂行的人眼里确实像地摊货。你看我5年前也是普通职员，他感叹道，语气里满是自我感动。但我每个月都会存钱买一个名牌包，去高档餐厅吃一次饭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要融入那个圈子。你呢？那个掉漆的杯子，还有你每天中午带的那个饭盒，真的太掉价了。洗洁精的味道我都闻得到。我没说话，只是看着窗外飞逝的街景。他不知道，我那个饭盒是乾隆年间的剔红漆器，虽然看着旧，但价值可以在这2环内买个卫生间。车子驶离了宽阔的主干道，拐进了一片老城区。这里的路灯昏黄，街道狭窄，两旁是高大的法国梧桐，树影斑驳地投在车窗上，带着一种岁月的静谧。天哪，怎么这么黑？赵雅婷皱起了眉头，小心翼翼地踩着刹车，避开路面的减速带。林晨，你就住这种地方？连个路灯都没有，治安很差吧？还行，挺安静的。我随口应道。安静？是死寂吧？他嘲讽道，眼中满是不屑。这种城中村估计连物业都没有，全是违章建筑。我的车要是刮到底盘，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车子最终停在了一条幽深的巷子口，前面的路太窄，只有2米宽，他的车进不去了。这是一片被岁月封存的区域，也是本市唯一的历史文化保护区——静园。这里没有高楼大厦，只有深宅大院。能住在这里的，不是有钱就能买到的，更多的是一种身份的象征。但在赵雅婷眼里，这里就是不折不扣的贫民窟，是城市的伤疤。到了，我解开安全带。赵雅婷极其不情愿地熄了火。推开车门时，她特意看了一眼地面，像是怕踩到什么脏东西。这路面也不铺一下，全是坑。她抱怨着，踩着7厘米的高跟鞋，深一脚浅一脚地跟在我身后。林晨，你哪怕租个远点的公寓，也比住这种破巷子强啊！在这种环境里生活，人的格局都会变小的。我走在前面，闻着空气中淡淡的桂花香，心情并没有被他的抱怨破坏。赵总监，小心脚下，青石板有些年头了，容易打滑。我好心提醒。青石板，我看是烂石头吧？他夸张地捂着鼻子。这什么味儿啊？怎么一股土腥味？那是巷子深处那口老井散发出的水汽，混合着百年苔藓的味道。对于习惯了写字楼新风系统和人工香精的人来说，这种大自然原本的气息确实是难以忍受的土腥味。走到巷子尽头，2扇厚重的黑漆木门出现在眼前。门环是铜制的，已经被摸得铮亮。门口没有那些俗气的石狮子，只有2个不起眼的石墩，上面刻着模糊的云纹。我掏出钥匙，推开了门。吱呀，沉重的木门发出了一声悠长的叹息，这是几百年的老机关转动的声音。赵雅婷站在门口，没有立刻进来。她借着院子里的灯光，打量着这个在她看来无比寒酸的住所。院子不大，没有铺什么名贵的大理石，而是保留了泥土和石子路。左手边搭了个葡萄架，
下面放着几把竹椅，右手边则开辟了一小块菜地，种着绿油油的小葱、几株辣椒，还有几颗正在结果的番茄。噗嗤，赵雅婷终于没忍住，笑出了声。那笑声里充满了不加掩饰的轻蔑和一种果然不出我所料的满足感。林晨，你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他指着那块菜地，笑得花枝乱颤。你在 CBD 上班，回家种地，你这不仅是穷，还挺有田园情怀啊。这要是让客户知道了，我们要笑掉大牙。怎么，工资不够买菜，得自给自足？我没理会他的嘲笑，径直走进院子。赵总监，进来吧，不用换鞋，院子随便踩。他小心翼翼地迈过门槛，仿佛这院子里全是病毒。突然，他的目光停在了院子的角落，那里停着一辆车，被厚厚的灰色车衣罩得严严实实。但从轮廓上看，车身低得不正常，线条流畅得有些夸张，根本不像是普通家用车能有的空气动力学设计。赵雅婷愣了一下，随即像是发现了新大陆。哟，这还有辆车呢！看这高度，趴在地上了都。他走过去，想伸手掀开车衣，别是那种组装的鬼火改装车，或者是报废车吧？盖这么严实，怕丢人啊！赵总监，我喊住了他，声音稍微冷了一点。那是朋友寄存的车，别乱动，漆面很脆。那是一辆全球限量499台的法拉利 Monza SP2， 漆面是定制的特殊涂层，补一次漆得把车运回意大利。赵雅婷撇了撇嘴，收回了手。切，一辆破车还当宝贝供着。他拍了拍手上的灰，转身走向正屋，一边走一边摇头。林晨，这就是典型的穷人思维，把破烂当古董。人的眼界真的是被环境锁死的。我跟在他身后，看着他那双精致的高跟鞋踩在明代铺设的石径上，哒哒哒，每一声清脆的敲击都像是踩在历史的脊梁上。他不知道，他脚下踩的每一块石头都有500年的故事。推开正屋的门，一股暖意扑面而来，与之相伴的是一股若有若无的幽香。那是海南沉香燃烧后的余韵，醇厚甘甜，能瞬间抚平人的焦躁。但赵雅婷显然不这么认为，她刚跨进门槛，就夸张地挥了挥手，眉头紧锁。这什么味儿啊？一股发霉的木头味。她用手扇着风，一脸嫌恶。林晨，你这房子多少年没通风了？这霉菌超标了吧？这种环境住久了会得病的。我没解释。那一克几千块的霉味确实不是每个人都能欣赏的。客厅的陈设很简单，没有他想象中的大彩电和真皮沙发。正中间摆着一张宽大的紫檀木长桌，两边是几把看起来有些笨重的太师椅。墙上挂着一幅字，落款被一方印章盖住，看不真切，但纸张已经泛黄。赵雅婷把她的爱马仕包嫌弃地放在一张椅子上，甚至还垫了一张纸巾。这就是你家客厅？她环视四周，眼里的优越感已经快要溢出来了。连个像样的沙发都没有，这桌子椅子是二手市场淘来的吧？看着黑乎乎的，也不知道以前是谁用过的，多脏啊！他走到桌边，看到茶盘上放着几个青色的茶杯，杯口有一点自然的摇变，看起来像是有缺口。啧，他摇着头，拿起一个杯子。林晨，你就用这种破杯子喝水？都掉瓷了还在用？你也太抠门了，一家几块钱的杯子买不起吗？那个破杯子是宋代的影青瓷，上次苏富比拍卖会上相似的一只拍出了200万，还能用就没换。我走过去给他倒了一杯温水。赵总监，喝点水吧。赵雅婷一脸嫌弃地推开，像是看到了什么污染物。
算了，我怕拉肚子。你去拿硬盘吧，拿完我赶紧走。这1分钟我都待不下去，感觉全身都在发痒。就在这时，一阵有节奏的切菜声从里屋传来，嘟嘟嘟，声音清脆悦耳，伴随着高压锅发出的滋滋声，一股浓郁的、霸道的鸡汤香味在这个充满霉味的房间里炸裂开来。那是一种最原始、最勾人的食物香气，混合着松茸的鲜和土鸡的醇，瞬间击穿了赵雅婷的嗅觉防线。她的肚子不争气地咕咕叫了一声，场面一度十分尴尬。赵雅婷的脸红了一下，随即立刻转为愤怒，仿佛这香味是在羞辱她。你家还有人？她厉声问道，仿佛抓住了我什么把柄。这大晚上的，吵死了。这就是你那个乡下的妈？入职填表时，我在家庭成员那一栏只写了母亲、自由职业。我妈在做饭。我平静地回答。她听说有同事来，特意炖了汤。赵雅婷冷笑一声，重新找回了她的战场。她站起身，理了理那条 Gucci 丝巾，脸上挂着一种准备以此为反面教材的兴奋，那是一种高位者准备对底层人进行精神施舍的傲慢。正好，我去看看阿姨。她迈开步子，语气里充满了说教的欲望。顺便告诉她，让你别再带那种剩菜剩饭去公司了，影响部门空气质量。还有，教她什么叫待客之道。客人来了都不出来倒杯水，真是没规矩。我想要阻拦，赵总监，厨房油烟大，你就别让开。他一把推开我，气势汹汹地走向那个散发着香气和切菜声的房间。我倒要看看什么样的家庭教育能教出你这种不求上进的员工。厨房的门半掩着，暖黄色的灯光从里面泄出来，在地上投出一道长长的光影。赵雅婷踩着高跟鞋，像个要去视察卫生的女王，一把推开了那扇雕花的木门。我也跟了过去，但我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靠在门边。厨房很大，收拾得一尘不染。灶台上那口紫砂锅正冒着热气，盖子被蒸汽顶得一跳一跳的。在灶台前站着一个略显忙碌的背影，女人穿着一件超市里随处可见的红格纹围裙，头发随意地用一根木簪挽在脑后，有些许碎发垂在耳边。她手里正拿着一把汤勺，微微低头，似乎在尝汤的味道。那一刻，画面定格。这就是最普通的中国母亲的样子，充满了烟火气，温顺、操劳，毫不起眼。赵雅婷倚在门框上，双手抱胸，摆出了总监的架势。她清了清嗓子，眼神里带着一种居高临下的审视，准备开始她的演讲。喂，阿姨啊，我是凌晨的领导。她的声音尖锐而突兀，打破了厨房的宁静。跟您提个意见，凌晨这孩子在公司表现太一般了，穿得寒酸，吃的也寒酸，这不仅丢他的人，也丢我们公司的脸。您作为家长，怎么连件像样的衣服都不给他买？还有，家里来客人了，倒水这种基本礼貌不懂吗？那个背影顿了一下，汤勺轻轻碰到了锅边，发出叮的一声脆响。女人缓缓地放下了勺子，动作不紧不慢，透着一种难以言喻的从容。她没有立刻说话，而是先关了火，然后拿过旁边的抹布，慢条斯理地擦了擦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赵雅婷的不耐烦已经到达了顶点。阿姨，我跟您说话呢。您这态度，女人终于转过身来。那是一张未施粉黛的脸，眼角带着岁月的细纹，但这丝毫没有折损她的美丽，反而增添了一种历经沧桑后的沉淀。但真正让人无法忽视的是那双眼睛，即使是在充满油烟的厨房里，即使系着5块钱的围裙，那双眼睛依然锐利如鹰，
带着一种长期身居高位者特有的压迫感，像两道寒光，瞬间锁定了赵雅婷。赵雅婷的后半句话像被一只无形的手死死掐在了喉咙里，她的嘴巴微微张开，瞳孔在瞬间放大，那是一种见到了鬼神般的惊恐。这张脸，她在每天早晨必读的《财经日报》头版见过，她在公司大堂那块循环播放集团辉煌历史的巨幅 LED 屏幕上见过，她在所有天河集团员工入职培训的第一页 PPT 上见过，甚至在3天前，她还在为了能在这个人的视察队伍里露个脸，而拼命托关系改方案。那是天河集团的创始人，商界被称为铁娘子的传奇人物，决定着整个亚太区广告预算生杀大权的甲方爸爸穆晚清。穆总。赵雅婷的声音开始颤抖，最后变成了像漏气风箱一样的气音。她的脑子在这一瞬间彻底死机了。天河集团的掌门人，那个传说中杀伐果断、收购不眨眼的穆晚清，竟然在这个被他称为猪窝的破房子里，系着围裙，拿着汤勺给凌晨做饭。穆晚清微微皱眉，眼神像看一份错漏百出的报表一样，冷冷地扫过赵雅婷那张惨白的脸，然后视线下移，停在她踩在厨房地砖的高跟鞋上。你是谁？穆晚清的声音不大，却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威严。进别人家厨房，不知道要换鞋吗？6，空气仿佛凝固了，只有紫砂锅里的余热还在发出轻微的咕嘟声，每一声都像是敲在赵雅婷的心脏上。我叹了口气，从门边走过去，从穆晚清手里接过那把汤勺，极其自然地喊了一声：“妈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赵总监。他说要来拿硬盘，顺便指导一下我的生活。”妈，这简简单单的一个字，像是一道晴天霹雳，直接劈开了赵雅婷的天灵盖。她身体猛地晃了一下，那个价值3万多的爱马仕包啪的一声掉在了地上，金属扣砸在地砖上，发出刺耳的声响。凌晨叫穆总妈，那个开破车、穿旧衣、带饭盒，被他嘲笑了3个月，被他视为底层爬虫的凌晨，竟然是天河集团唯一的继承人，是真正的太子爷。无数个细节在他脑海中像走马灯一样闪回。那个掉漆的保温杯是穆总当年的创业纪念品，那个发霉的味道是顶级的沉香，那个破院子是价值连城的静园。而他刚刚不仅羞辱了太子爷，还指着太后娘娘的鼻子让他倒水，还要教他怎么教育儿子。恐惧像潮水一样淹没了他，不仅仅是因为得罪了老板，更是因为他那引以为傲的价值观在这一刻崩塌的粉碎。穆晚清摘下围裙，随手搭在一旁，这个动作他做得优雅无比，仿佛是在卸下刚刚谈完100亿合同的战甲。哦，赵总监。穆晚清语气平淡，却字字千钧。听凌晨说，你经常教导他要有格调。怎么，你的格调就是跑到员工家里，嘲笑别人种的菜、喝的茶，还对我这个保姆指手画脚？赵雅婷此时已经完全贴在了墙上，双腿发软，冷汗把精致的妆容冲刷得一塌糊涂。穆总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他语无伦次，眼泪都在眼眶里打转。我以为凌晨你以为他穷？穆晚清走近一步，并没有咄咄逼人，只是平静地看着他。赵总监，你是不是觉得只有在米其林餐厅切牛排才叫有品味，亲自给儿子做顿饭就很寒酸？不是的。赵雅婷想解释，却发现自己根本发不出完整的声音。还有，穆晚清指了指地上的那个包，这包不错，应该是真的。但你把它放在我家那把紫檀木椅上时，
垫了张纸巾。你知道那把椅子多少年了吗？那是明朝万历年间的。如果他会说话，恐怕也会嫌你的包上有皮具护理剂的味道。赵雅婷的脸瞬间涨成了猪肝色，那种羞耻感比杀了她还难受。她引以为傲的奢侈品、职位、优越感，在这一刻被这锅鸡汤的烟火气，被这一屋子低调的底蕴碾压得粉碎。硬盘在书房，凌晨去拿给他。穆婉清没有再看赵雅婷一眼，转身重新揭开了锅盖。汤要凉了。我走进书房，拿了硬盘出来递给赵雅婷。此时的她像一只落汤鸡，哪里还有半点刚才女王的影子。她颤抖着手接过硬盘，连头都不敢抬。穆总，对不起，他还想说什么？穆婉清挥了挥手，像赶走一只苍蝇，语气里没有愤怒，只有不屑。行了，硬盘拿走，工作归工作。只要你工作没问题，天河集团不会因为这点私事开除你。但是记住了。穆婉清顿了顿，盛了一碗金黄色的鸡汤，递给我。天河集团要的是人才，不是只会看衣服标签的导购。门在那边，不送。赵雅婷抓着硬盘，像逃命一样冲出了厨房，冲出了院子。高跟鞋在青石板上磕磕绊绊，甚至差点崴了脚。几秒钟后，外面传来了汽车引擎慌乱发动的声音，然后迅速远去。院子里的桂花依然香得从容，仿佛刚才的一切闹剧从未发生。屋里重新安静下来。穆婉清看着我，原本凌厉的眼神瞬间融化，变回了那个爱唠叨的母亲。这人太吵，差点毁了我的汤。他有些心疼地看着我。儿子，你是不是又瘦了？公司食堂是不是不好吃？我们坐在那张紫檀木桌前，我端起那只宋代的影青瓷碗，喝了一大口热气腾腾的鸡汤。鲜美的味道顺着喉咙流进胃里，驱散了一整天的疲惫和寒意。因为喝得有些急，我不小心被烫了一下，缩了缩脖子。穆婉清下意识地伸手，用手背贴了贴我的碗边，嘴里轻声念道：“慢点喝，又没人跟你抢。”那只手有些粗糙，因为常年做饭，甚至还有个小小的烫伤疤痕。外界都说她是铁娘子，是商界传奇，但在我眼里，她只是一个愿意在百忙之中，为了给我做顿饭而推掉晚宴的妈妈。窗外夜色渐深，这间看似寒酸的老屋里，却有着世上最昂贵的温暖。这世上最高级的炫富，从来不是身穿名牌，而是无论你在外面是谁，回到家都有人为你洗手做羹汤，为你留一盏灯。这碗汤赵雅婷喝不起，因为这里面加的佐料叫家。